哦，无错，伊阁是无情的哔哔声。大家好，我是嘉甲博士。那今天12月17号收到来自新北淡水区粉丝寄修的手机哦，那我们也不知道修什么，我们就直接给他开箱，看是要修理什么手机问题。好，来开箱，直接开箱。我这镜发大声啊！这个够泡面呢，这个应该被上挂起来吧？我来，我看到手机。我先看里面里面的东西好不好？饼呢？这种无透过饼呢吼，你敢要送我食的？真正要送我食哦，感谢啊你，感谢啊！我先放边吼，先放边吼。好来，手机情况用到一半，正面艺术，shutdown无法开机。找不到泡泡纸，用多利多汁和贾博士分享。感谢你，感谢你谢谢，谢谢。好，那我们就直接给它拆开看是手机什么问题，来看一下，来，是一台14 Pro Max 的这是14 Pro Max， 好来，这台14 Pro Max， 那我们一样给它上电，看这边是什么电流来，没有任何电流，没有任何电流，没有任何电流，那这个可能要直接拆修检修看是什么问题的这一台，没有电流就比较奇怪了OK， 好，那我们已经拆完了，那我们就直接给它上电看这边是什么电流，来上电无错，伊阁是无情的哔哔声，马上给安排处理落，安排。好来新北粉丝寄修14 Pro Max 不开机要旧资料了见证奇迹时刻又到了我们一样给它插电，好来看有没有修好来，有没有亮苹果了亮苹果了我真帅进化变了那这表示手机修好了那资料都成功的救回来，那我们就是恭喜这位新北粉丝的信任感谢支持，稍晚给你我的汇款账户那汇款过来，我今天就帮你安排寄出。以上谢谢你，谢谢你的饼干真的好吃谢谢好 OK， 拜拜。